小心捂耳朵，这里好吵，爹地在施工，捂耳朵。两只手，对，好吵哦！你看爹地在干嘛？太吵了。爹地在煮柜子，爹地在煮柜子。隔壁也在施工，小心捂耳朵。好吵哦！还是好吵，捂起来，捂起来。看爹地敲好了没？爹地敲好了吗？敲好了吗？吵死人了！捂耳朵，捂耳朵。好大，那是谁？句句，你没有？好了啦。